食者到窑鸡。特别鲜嫩，像比如说我们很多城市都没有窑鸡卖，然后食者到就解决了问题。好香，它味道是真的挺好的。好香，它这里面还包了有洋葱的。这边留给我儿子吃，好香。好，喜欢姐妹们可以看看啊，拜拜。吃饭，今天我们吃木瓜丝下粥，手工木瓜丝。这个手工木瓜丝平时是27.9两瓶，今天是19.9两瓶啊，粒减八米，19.9到手两瓶，这个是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的。如果姐妹们喜欢吃农家的小菜，可以去试试这个。Thank you.
配方：辣椒、炒腊肠、油焖黄瓜。好吃。